有几千波做的你没想我做的我那么千波人家的把个人当个人都什么都东巴都接站拉给熊子儿没钱是我最近健康是家伙的推荐先了也烂你没盆做下了所让的我公爵都搬破了先机了好为了天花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今天我们在这个菩提讲堂还有其他的一些这个众信呢当中呢就给大家一起做这个佛法的交流。今天的这个内容啊在这里呢我先大家简单的说一下。第一个内容呢我想讲一下，就是最近我们讲完入菩萨心论之后，有一些这个学习方面的安排和要求，过了之后呢，给大家念一下这个烟供，也就是说少时这个获释的衣柜的传承，然后呢，这个穿一个开仙解脱道，也就是说我们这个全职门人不去做的。大圆满前行的这个传承啊，就是这个传承。然后完了之后呢，如果有时间的话呢，我们有些道友就是可以提一些佛教方面的问题。今天呢，就是大概我们集中在这个菩提讲堂和其他这个佛法教堂里面的这个内容呢，就是这样的。那么第一层意思，我先在这里也跟大家简单的公布一下。也就是说我们经过两年多的这个学习吉天论师所造的入菩萨心论现在的话呢这个非常圆满的已经这个完成了我想我们极个别的有些佛教道友的话呢可能还在这个学习当中我们这个网上呢也基本上就是在这个后面的部分呢就不断的在公布然后你们学习的时候呢也有一些最后的回向品和智慧品的一部分呢可能还没有学完其他呢就是基本上都学完了所以我们今天在这个菩提讲堂当中的这些道友们呢也许通过入菩萨心论呢就是得到了一些这个对佛教的认识对这个生死轮回的这个道理这就是我们共同努力的结果然后我们讲呢如菩萨心论完了以后呢最近要讲这个龙门菩萨的情有术这个情有术呢我是昨天晚上刚刚讲完的然后我们在这里呢就是做完这个光盘议和的话呢以后就是在我们这个不同的场合当中呢就是可以不断的这个学习我的任务已经完成了可是我们网上的在座的道友的这个任务呢还没有完成就是这个龙门菩萨的亲友书呢有一本书就将近龙出来了有一本书这个是你们学习如菩萨心论的回向品完了之后呢我们要这个安排这是那个如菩萨心论意思呢就是算这个学习上面的第一个段落然后下一步的话呢我又现在这个基本上有两年的时间的学习安排最近呢我也这个写了两封信一封信呢因为外面的很多居士和我们这个里面的有些金刚道友呢最近我在搞一些这个爱心工程和一些慈善事业的话呢也有一些各种想法也是为了迁出他们的一些疑惑呢就是也写了一个简单的这个短信最重要的呢就是我要这个在两年当中的这个学习和修行的安排就是写了一个一封这个文思修行不能变动也就是说呢对这个菩提学会为主的对道友们的一个明确的这个课程的安排当然我具体的有些课程的这种计划的话呢再过一段时间给大家就是这个安排出来那么暂时呢就是这一封信的内容希望呢我们在座的各位呢也应该就是认认真真的去学习希望呢我们这里的很多的道友呢不断的在这个学下去
不要呢认为是如菩萨行论学完了以后已经告成断了。当然对你来讲呢，也许是这样的话，那就是可能是也有损失的。对我个人而言，你们学多少个人也是对我是无利无害的。少了多少人也是无所谓的，但是呢，我像我们共同这样的这个学习的话呢，再过一两年以后是对你的下学是必定是有利的啊，这一点是毫无疑问的。虽然我传讲者呢，我也知道是我是非常这个低劣的人，但是我所传讲的这个佛法呢，的的确确在我们藏传佛教当中是非常非常殊胜的一些这个教验。而且我也是移植了这个将近20多年的这个上师之后呢，虽然呢自己没有什么这个真我的境界，但是呢对这个佛教的有些字面上的这个教理呢，也是可以说是比较明白的。这样之后呢，这次也是可能个好的这个机会。那么这封信看了之后呢，希望大家也是不要认为是这是非常难以做到的。我也是反反复复的通过这个再三的这个思维以后呢，再给大家就是安排的。那么安排的内容的话呢，刚开始的时候极个别的道友也许是可能不太适应的，但实际上呢，你只要操作起来的话呢，基本上是跟我们前两年的这个计划呢，差别不是很大的，稍微可能有一点压力，但是没有压力的话呢，我们的有些修行呢，就是有一定的这个困难。所以我的这个第二封信的内容当中的话呢，要求这个下一年的话呢，也就是说呢，我们入菩萨行论和勤务书学完了以后呢，要求大家就是要这个学习这个净土法门和大圆满前行，也就是说我们分了两个净土组合，分了一个净土组合，还有这个假信组。那么假信组呢，主要这个学习这个大圆满前行引导文。大家也清楚，我们这个大圆满前行引导文是如今在世界上是10多个国家，就是不断的在这个学习，而且的话呢，在我们藏传佛教当中也是的的确确是非常殊胜的、无与伦比的一部论典。那么这个内容呢，我们以前也是可能大概的就学过、讲过，但是我们没有实际的修持过。所以我这次呢，经过两年的实践当中呢，要求大家把这个50万假信呢，就是全部这个修圆满。虽然你们处于城市里面的有些道友来讲呢，当然是要上班呢，就要管家庭呢，有种种的这些困难。可是我也是反反复复的思维之后的话呢，应该是在两年的时间当中可以拉得下来。我们这个佛学院山上的这些道友的话呢，基本上是这个半年或者是1年当中呢，50万居家信全部要拉下来。我们是这样要求的，但是跟这个城市里面的人是不相同的。如果你从现在开始呢，应该心里面有一些打算，应该就是非常认真的对待的话呢，再过2年之后呢，你的这个假信呢一定会是完成的。当然，很多人呢以前可能是修过，但是这个仅仅是已经成了数量上的，而没有呢在这个质量上是完成。所以说，我们这次呢，因为通过学习了入菩萨行论，大家也明白什么是皈依，什么是发菩提心，什么是定力，什么是共曼陀罗，这方面的道理呢，就是应该是有所了解的。再加上我们过一段时间，我个人也是亲自代修。确实，我也是20年前的时候呢，已经这个刚开始的时候是修过50万假信，但现在回国的话呢，好多的这个修行呢，当时是为了圆满数目数量而已的，并没有就是在质量上呢就是达到完成。因此呢，我也这个发心呢，如果没有出现一些其他的这个违缘的话呢，我也这个发心呢，今生当中呢再次的这个重新修一遍。你们也清楚，我现在呢，就不管是翻译也好，学员的一些惯例啊，很多方面的事情是，也许是可能是，就已经超过你们的这种忙碌就是的的确确，你们有些上班的人呢，我的感觉上呢，早上起来的时候也是很晚的，晚上睡觉的时候也很早的，因此没有我的忙。但是呢，我也是，就是觉得是人生非常难得，重新要修的话呢，我希望你们，很多人呢，就是应该就是这次啊，就是这个大圆满前行引导问的，也就是说50万假信呢，应该修行。如果我们这里面的有些人呢，就是因为年龄的限制啊，身体不好，那这样的话呢，就是一部分人我们可以这个让他们开始报这个净土宗。净土宗的话呢，以前上师如意宝也讲过，任何一个人凡是与他结缘的这种人的话呢，都往生极乐世界。可是我们这样的道理呢，
在这个很多文字上也做过，但实际行动当中的话呢，有个别人可能没有这样的修持过。怎么样修持的话呢？法王以前也说过，念四十万遍金刚萨埵心咒，还有呢一百万遍阿弥陀佛的这个名号。但这个阿弥陀佛的名号呢，我也想在年龄当中的话呢，如果实在是修加心的这种能力没有的话呢，那么就是这些人呢，就是要这个完成200多，也就是说我们藏语的这个100万阿弥陀佛，然后那个韩语的呢，就是比更多的。这个具体的有些课程的话呢，我们过一段时间给大家，就是可以这个通过网上和就是私下呢，就是可以这个发布。这样之后的话呢，那么就是两年以后呢，我们就是有能力的呢，就是这个50万加薪要完成。然后如果有机会的话呢，我也想你们从质量上啊，就能完成这个50万加薪。如果我个人呢，就是还在实践当中的话呢，我也心里面有一些安排，就是讲一些比较这个深深的一些秘法。如果没有这个完成的话呢，那这个后面的一些秘法的课程呢，就没有办法这个进行的。因此呢，现在呢，就是因为这个开头的时候呢，希望大家应该就每一个人有一个心理的打算。虽然这个开端呢，就是现在你还有几个月，我们如菩萨行轮和七用术学完了以后呢，就是才可以这个进行。但是我们呢，为了就是一些的管理啊、分组啊，还要选一些这个管理人员啊、律师人员呢、很多很多的一些这个事情的安排。所以现在呢，就是要求大家这个报名啊。那么报名的话呢，我们在这里的话呢，到时候也给大家就是给一些报名的表啊，然后在表里面的话呢，希望你们很真实的，应该就是填上我们的这个要求。我们现在这里管理起来的话呢，的的确确也是很困难的啊，很辛苦的。对你们的很多的教学的，不管是这个课程也好，教学的内容也好，那这个很多的事情呢，就是的确也是很麻烦的。但是我也是没有这个认为呢，就是自己很辛苦啊，可以说是今天我们这个为了将来的这个教学的话呢，我今天早上6点钟开始起来，我们这里相关的人员这个开会啊，安排啊，这样。刚才呢，就是也可以说这个晚饭的基本上就是没有吃好，就是一直到这个现在。所以说呢，你们也不要认为是你们现在所学的这些知识啊，就非常的这个容易，好像从天上掉下来了，地上长出来了那么简单的话呢，恐怕是不是这样的。你们每一个人拉到书里的话呢，也许是你觉得是一本书就无所谓的，但实际上呢，在这个背后啊，我们这里有就是许许多多的这个发心人员，也有心理的这个支持，也有一些这个有心的这个支持啊。没有很多人的支持的话呢，我们这个现在这样的这个大家共同这个行持佛法的这样的一种机会呢，像我一个人的话呢，就是绝对是没有这个能力的啊，就一个人的力胆识薄，实在就是没办法的。但是我这里呢，的的确确也是在各大城市当中呢，有很多的这个发心人员，就是从各方面呢，就是对我也是帮助非常大的。然后我们这个学院当中的话呢，也有相当一部分的这个藏族和汉族的这个，还有很多的这个佛教徒啊，就是在每天都是基本上是自己的这个除了吃饭睡觉以外的时间，全部是用到你们的这个学习和一些这个修学上面。所以这一点的话呢，我想我们很多人就我们这里的，不管是这个弘法部也好，管理人员的这些要求呢，如果你们没有听或者是没有这个好好的这个遵守的话呢，我觉得是有些人可能没有良心呢，就说实话这样的。因此呢，一方面就是希望你们这个我们这里这个安排的这个，不管是表也好，就是有什么样的这个问题的话呢，非常要这个配合这个各个地方的一些这个管理人员。那么管理人员的话呢，这样的这种发心呢，就是也不容易，就是希望呢，我们这里的这个菩提学会的人的话呢，也不要这个干涉，就是别人的这个学习，也不希望的话呢，我们的这个人呢，就是也经常跑来跑去，就是这样的话，对你的这个学习啊，也是没有这个很好的这个结果。所以呢，希望这个菩提学会的人呢，如果你是真正菩提学会的话呢，那就是认认真真的在这个自己的这种场所当中呢，就是好好的这个学习。里面呢，就是也没有必要就是挑来挑去，就做各种各样的这个事情。因此，我希望呢，就是在这里啊，提前呢，就是告诉大家，希望我们这个
求加薪的时候呢，就是一定要现在有这个思想上的这个准备。当然，我前一段时间也听到了极个别的一些地方的有些导游的话呢，就是现在开始的是扩大图啊，或者这个休息呢，这也是可以的，完全是可以的。因为呢，你这个我们现在真正的加薪基本上是还有几个月的时间。那么现在开始你们自己休的话呢，当然是这个到时候的话，可能干起来也不是那么大的这个困难。当然你修行的时候可能有很多很多的问题，这些问题的话呢，我这个下面的一些工作人员呢也可以到时候给你们这个一一的回答。总的来讲呢，就是这次休假期呢，我也是分这个上等和中等这个下等者。那么上等者的话呢，就是应该是每一个人就是从这个50万假期的从零开始，这不管以前休了没有，不管是以前哪一个上师和哪一个教派当中休的话呢，当然是我是认可的。但是在我面前以后要听说密法的话呢，最好是这次是以这个质量这个作为有保障的这种这个重新呢，就是开始这个休这样的一种假期。如果这样修的话呢，那我这个认为呢，就是这是第一等者。如果呢，你这个其他的一些以前修了一部分的，或者呢，就是以前就是修过的，也并不是现在是根本不算的。所以说呢，我们这个在座的各位的话呢，就是也应该这个修行这个无假性啊。无假性的话呢，我们这个基本上原则上是要求啊，就是我们摩诃仁波切做的这个开仙解脱道啊，大家都知道开仙解脱道呢，法王如意宝以前在寺的时候呢，就非常的这个强调。当然，有些人认为可能龙庆林地的这个这个千心一轨的这个松子上呢，就是袖子，这样袖的话呢，当然也是可以的，没有什么不可以。但是呢，里面的有些这个韩语的翻译呢，就是有各种版本。然后我原来呢就也想重新翻译，但是一直没有这个时间，所以我这次原则上是要求呢，应该是这个开仙解脱道啊。今天呢也是因为这个原因，给大家就是提前呢，就是念一个这个开仙解脱道的传承。然后这个视频和音频呢，我们可以上在放在这个网上，以后呢有道友这个如果要听说这个加薪的传承的话，那你们可以就是听说。因此这次在这个原则上呢，就是希望大家都是应该要用这个这个开仙解脱道来这个修行啊，就是修行。还有同时呢，我们过一段时间的时候呢，方便的话呢，就是将一些有关的这个亲友书啊，还有一些这个法本的话呢，就是也给大家发。然后我们50万加薪的一些动作的这个示范呢，方便的时候呢，我们也给大家就是可以提供啊，就是可以提供。还有一个要求的话呢，我们就是这个亲友书呢，以后在这个第二期当中呢，就是可以考试。然后亲友书的背诵呢，我前一段时间也是提过，我们学院当中的话呢，基本上是年轻的人都要求这个背诵，而且背诵的话呢，就是他们都是在一个到两个月之间全部背完。我们没有这么短的时间，就是对外面的居士和菩提聚会的话呢，那么时间就是可以长一点具体的话呢，到时候我们再说。如果你真正能背诵的话呢，到时候我们也可以安排就是发一些奖励。总而言之，希望就是现在开始呢，应该就是这个修加薪呢，就是也要就是做好准备。如果修加薪有一定的困难的话呢，那么就是要学这个净土法门，就是也就是说呢，就是念那个这个我们藏文的这个100万阿弥陀佛，就是韩文的话呢，就是比这个还要多的。那么这个阿弥陀佛的名号，就是这个念诵的同时呢，就是大家都是要那个这个学习。那么学习呢，我分三个组，但是呢，在这里就是鼓励大家，也是我的这个意思的话呢，希望把这个共同加薪组和净土组呢，就是这两个都应该报名，就是因为呢，中间耽误的时间是不是很长的？表面上看呢，一个礼拜当中3-4堂课是不是很困难的？但实际上呢，就不会很困难的。你主要的这个实修是一个主课，然后呢，就次要的呢就是一个分课啊，就是这个希望你们呢应该就是报上来。这样报上来的话呢，那么多的这个金刚道友都可以掌握时间的话呢，我们极个别的人呢也没有必要自己对寻找一些理由。还有一些年轻的，有一些这个其他的这个加薪呢，基本上是圆满的话呢，那么这个文思班当中也可以报。就文思班当中呢，我们要准备讲那个这个相关庄严论和还有这个般若舌颂啊，就是等等，就是这些呢一个一个的讲。首先呢，我们第一学期的这种
这个安排的话呢，大圆满前心引导文和经啊、这个极乐愿文，然后这个先观庄严论，就是这三部论点的话呢，我们就是分三个组来就是讲，希望你们呢应该自己考虑，应该来说是问题和困难不是很大的。我们在这个实修，因为我们这个讲大圆满前心和净土教研的时候呢，不一定每天像入信论那样那么多，就是不可能，也许是可能40分左右就是为一堂课，这样的话呢，就是这个节约时间呢。就是各方面，希望大家也是不要害怕。我们这个修学佛法的话呢，一定要这个用起。你们想一想，你们现在这个一个礼拜当中的话呢，就是如果把这个星期天的那一天呢，就是全部拉出来的话呢，还有6天的时间呢。6天的时间呢，你就可以这个搞你的家庭呢，搞你的生活，做你的这个实践法。然后6天当中，7天当中呢，就是利用1天的时间呢，也可以说是这个1/6的这种时间呢，你用在这个1/7的时间吧，就是用在这个佛教方面的话呢，我觉得是这是非常值得的。我们这个学法和发菩提心的话呢，不是使这个欺骗的，应该在自己实际当中呢要付出一些。所以说我个人的话呢，当然是我一个人呢、你们想一想，就是讲3堂课的话呢，还是有一定的压力啊、尤其是我这样的这种身体呢，如果又要讲那个净土教研，也要讲那个大圆满前行，还有呢我自己跟共同的这个发心跟道友们一起这个修50万加行，然后我还要明年呢就是也有安排，就是有几本书要这个翻译出来，然后这个还有我们这个学院的一些建筑啊，就是一级管理啊，就这些方面的话呢，就是事情非常多的，再加上是我们里里外外的一些这个韩族四宗弟子的观念，这样一来的话呢，的的确确是时间是非常的近，但是呢我想是人生是难得的，也许在我们2年当中的话呢，大家共同努力呢就过了2年以后会这个获得了一定的这种收获。所以呢你们每一个人也是，如果这个7天当中呢1天都拉不出来的话呢，那么我们呢基本上是这个7天当中呢，就是1天都是没有这个用在时间上面，说实话这样的，7天当中的这个1天呢，本来是这个星期天的时候我应该休息，但是星期天的时候呢，基本上是很多的这个佛教的一些翻译啊，很多问题就是积聚在哪里，所以说我们山上的出家人呢，就是算是这个学习佛法的时间多一点，多也多啊、很多方面看，你们现在6天7天当中1天拉的、能不能拉出来，就是这也是个成问题。但是我们呢6天当中呢，就是可以说是7天当中呢，就是1天也是并没有做这个实践法，就是说实在是这样的。因此呢我们这个希望啊，就是大家这个在这个学习佛法方面的话呢，就是自己没有必要自己给自己就是增加许许多多的一些这个理由啊，就这是没有必要的。因此呢我们这个今天呢在这里也给大家就是讲一下，然后还有我们的一些这个考试啊，考试问题的话，前一段时间我们在网上也公布一些这个复习的这种范围，但是呢就是可能大家都压力比较大，因此呢我们过一段时间可能这个考试的这种这个复习题的话呢，就是给大家介绍一些，就是就给大家的这个思想上呢，就是稍微就是可能浓缩一些，就是缩短一些这个道理。因此我们在这里的话呢就是希望呢就是大家这个参加考试，还有呢到时候啊，真正是我们这个学院当中报名的人的话呢，我在这个可能是再过几个月的时候的话呢，真正是菩提学会的人呢，就是有一个非常殊胜的这个价值品啊，就这个价值品的话呢，对你们今生来说，应该说是意义非常大。我自己认为是，这是这个这个几百斤黄金和没有什么差别的，虽然是它是一个3宝的价值物，但是这个价值物呢，过一段时间的话，那就是可能真正的我们菩提学会的人呢，就是都发放到每一个人的这个书当中，就是这个暂时呢，就是保密，就是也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的这个殊胜，我自己是这样认为的。也许当然你们呢就是到时候拿到书里的话，尤其是没有信心的话呢，也不一定是特别珍贵，但是呢的确是我也是反反复复的考虑，现在我们
们每一个人呢，真正是得到有一点的这个身心的利益和精神来世的帮助是什么呢？我也作为一个凡夫人的话，反反复复考虑之后的话呢，也做了一些相关的这种这个决定，就是这样以后呢，希望我们就是大家就是应该这样的这个学习，而且我们学习的时候呢，一定要大家这个参加这个净土和这个驾行呢，就起码也是在两个组当中呢，一定要这个参加完了以后，我们的这个法本和一些这个光碟的话呢，就是给他们就是免费的这个借阅就是免费的借阅。有些人呢，可能想自己自学啊，或者说是自己呢，就是一些旁听的这种方式来学习，但是这样也是一方面是可以的。佛教都是自由的，我们这个这里修行佛法的人呢，全部是自由的，除此之外我们也没有任何人的这种强迫。但是呢，如果你自学的话呢，以前我们这个刚开始的时候，学不入菩萨行论的人呢，很多人也报名这个自学，但后来呢就是自学的这些人呢，慢慢慢慢去倒下去了啊。就我现在自己也是不敢自己这个发愿，就是自己家里修驾行，我要这个跟大家共同的这个监督之下呢，我才有这个完成的这个机会。如果没有大家这个集体，没有大家共同的话呢，不管是你的修行再好，你的政治正念是再大的话呢，很有可能啊，再过一段时间的话呢，你的这样的这种这个激动的心呢，就恐怕是全部已经消失了。所以呢，我个人的这种这个建议的话呢，我经过多年的这个学习佛法和修行佛法的经验总结起来的话呢，希望你们这次也是应该尽量的这个这个报这个这个报名了，就是报名的话呢就是一定要就是这个人人的这个对待。过一段时间，我们这个通过这个网上也好，电话也好，还有我们这里的这个发信人员和你们那里的这个发信人员呢，通过这个几个地方呢，就是结合起来，就是可以报名。当然这样的报名呢，并不是我们这个所有的人集中在一起啊，并不是这样的。很多这个前一段时间有些人的话呢，也有误解，就是是不是我们开一个大的法会啊，这些都是你们就是对佛教的教义不了解的一种这个误解而已。我们呢就是并没有就是开一个什么佛教的这个大的法会啊，没有这样的。只不过网上的话呢，我们这个劝各个这个城市和各位佛教徒啊，就是一定要就是大家以这个共同的这个方式来就是发心和修学，就这就是我们的这个共同这个原则。因此呢，现在在这样的这个场合当中的话呢，实际上是有无数的这种这个娱乐场合，这些场合当中的话呢，对国家也好，对人们也好，很多都是非常不利的、不健康的一些事情。但是呢，我们这个作为学佛的话呢，不管是对谁的是有非常非常的这种利益和帮助。我刚才看了一下，我们很多的这个讲堂里面呢，很多道友呢就是来的比较多啊，那也是应该这个值得是欢喜的。因为世间的一些贪嗔痴赌博啊、打架啊，就各种的一些不健康的网络和机会当中的话呢，有那么多的这个人，他们口口声声的是一些这个喝酒啊、抽烟啊，一些说一些这个非法，那这样的这个场合呢，就是现在在大城市里面也是非常多的。而我们呢，没有参与这样的这个团体，我们参与释迦牟尼佛这个所传下来的佛法的这样的这个交流学习的这个讲堂当中的话呢，这是对每一个人来讲是，我认为呢就是非常有利的啊，就对你们精神来说呢，说是应该是就是非常这个有利的。因此呢，希望大家也是不要就是自我选择，凡夫人的心呢就是非常不容易这个就是定得下来的。凡夫人的这个心呢，很容易随着外境的影响。因此希望每一个道友的话呢，大家应该有一个共同的这种这个佛教的这个佛教徒的监督。有了这个监督的话呢，你在别人面前从实践的角度来讲也是不好这个不好意思这个退下去了。所以呢我想我们这个凡是报名的，大家共同参加五十万加薪，或者是念阿弥陀佛这个神号的这些人的话呢，再过两年以后，我们共同会这个完成的有一天呢、会完成的有一天呢。当然，我为什么是今年呢要这个实修子强调呢？我也是已经20多年当中给别人讲经说法，已经有了这么多的，你们这里的很多道友也是听过很多的这个论点，很多法师的讲经说法。可是我们人生都是无常的，你人要死的时候呢，你背了多少个校正的话，恐怕也是有一定的困难。我以前也是背过很多论点，现在也是背一些这个汉传佛教和藏传佛教的教
标准对我来讲是没有很大的问题，但是我要试的时候呢，我也就反反复复的思维过自己，如果我念嘉兴的没有修，我念那个科图一般什么这个十万遍的这种刻度的话没有完成的话呢，那的确非常的这个惭愧，到时候呢真的是自己就是没有一点的把握。所以呢我们这次啊就是应该这个先呢就是从刻度开始，那么刻度的时候如果你们提前刻度的话呢，你们也可以观想这个莲花生大师这个单身像的，或者呢就如果对民众信心非常大的一般对智慧空路无边没有任何邪见的人的话呢，那么就是莲花生大师的这个双云像啊，就是这样观想也是这个可以的。总而言之你们磕头的时候呢要先这个发菩提心和皈依的这个心，然后呢把这个皈依颂结合起来念诵也可以，或者的话呢就是念这个七支功啊，就是在这个上师瑜伽里面所讲的那样的这种这个道理，就是结合起来念诵呢也是这个可以的。总而言之呢大家磕头的时候也是要观想啊，就是合掌的时候把两个这个竖掌呢也并不能这个完全并拢，中间呢就是放一个所谓的莲花宝，就是也是留一点点这个空隙，然后呢就是在这个头顶上在喉间在心间分别散出的时候，自己心里面像获得了这个法身报身化身，就是在这个三个这个这种这个法身的这种过位啊，就是要这个向到这三层的这个过位，然后呢我们的这个五体呢就是要所谓的五体土地啊，五体土地的话呢那么就是前额和两个竖掌还有两个膝盖啊，就全部呢就是应该借助在地，这样的这种观想呢就是一定要这个具足，还要观想我的前面呢所有的这些莲花生大师的具体的详细呢，如果观不起来的话呢，你像一切诸佛菩萨和上师的这种本体莲花生大师就是住在我的前面，然后我和我的这个父母为主的三界轮回的众生呢，自己的身体也是化成无量无边的身体，在这个诸佛菩萨的中极莲花生大师面前就是磕头和顶礼。如果你对莲花生大师生不起很大的信心的话呢，你就观想就是自己的这个根本上师也好，或者呢就是你就观想前面是释迦牟尼佛，就是这个没有什么这个大的差别，就是你观想就是前面呢就是有释迦牟尼佛，在释迦牟尼佛面前呢就是磕十万个大头，就是一边就是这样观想一边就是这样磕头。如果磕头的话呢，你们也知道就是磕一个头的话呢，那这个功德是不可思议的，佛经里面有这个校正的，就是所以呢就一定要向那个大家就是一定要这个观想啊，就是清楚，就是如果实在观想不清楚也是观想前面释迦牟尼佛莲花生大师等等，就是一切神者的句子，我在他的面前呢恭恭敬敬的用身口意来顶礼，大概是这样的。当然具体的详细呢我们以后啊就专门给大家就是示范一个无价性的有些动作，然后呢就是再讲一下，但是你们如果提前也像那个磕大头的话，希望你们也看一下大圆满前行引导文的这个磕头的这个皈依经和还有呢就是这个磕大头的这种磕里面也可以。当然如果你们磕大头的话呢就是最好的，如果不能磕大头呢磕小头也是可以。总而言之的话呢，我们这个在一年当中啊，就是也就是我们学院的要求的话呢，我们十月初开始呢就是准备这个修磕大头，然后利用这个三个月到四个月的时间的，也就是说我们这个二月份之前吧，就是把这个科大图呢就是全部修完，就是我是要求是这样的啊，就是最近呢就是我也中间就是有一些事情，可能在十月初的时候呢就开始这个学院的四众弟子全部呢就是要求这个磕头，要求磕头的话呢那每天都是最少也是这个一千头以上的话呢，那就很快的时间当中完成，但是我像你们大城市里面的人的话呢恐怕是没有就是那么长的这个时间，但是呢现在开始呢你们每天都是这个这样的话，如果这个每一天呢就是一百或者是这个150的话，那基本上是这个一年当中或者是两年当中都完成的。那么这些呢我在油管的这个信当中呢也有一些这个说明，就是总而言之这个呢我在这里不光说，那么我在这里呢要强调的是我们呢这个如菩萨心论呢就是已经这个圆满结束，尤其是我们如菩萨心论的十色素啊，十色素的话呢这个量是非常大的，但是我们外面呢就是也有一些这个居士啊
就是有些人处理，有些人出钱，就是总而言之的话呢，就是这所有的法本呢，就是他们一部分人呢，就是承担下来，就是给大家呢，就是已经这个提供这个结缘了。对我来讲呢，就是从肩上的这种，确实是这个负担呢，就是减轻了很多很多的。否则的话呢，我们这个学院有那么多人，我这里呢还有很多的这个压力，就是在这个学院当中的话呢，就是要人员的这个培训呢，还有这个做一些这个机器设备啊，还有在这里的话呢，就是有各种各样的一些这个情况，就是需要做的事情。所以说这次呢，就是这一部分的这个居士呢，就发心非常的这个圆满我也这个跟他们承诺就是我们这样的这个共同所做的这个善根的话呢，就是要这个回向这个菩提，要这个回向菩提。今天呢，就是我们这个在座的各位呢，当一会儿啊，我们这个念完了以后的话呢，就是大家心里面观想他们的这个所作所谓的善根与我们自他的一切善根回向于一切众生呢。原来我也去过，就是他们就是做因素的这个厂里面，的的确确很多道友呢就非常辛苦。后来我在这个入菩萨行论的一堂课当中呢，也讲过就是他们的一些这个付出啊。我们很多人呢，就是也完全都是理解，做任何一件事情呢，并不是那么很容易的事情。因为我呢，就像是这个也就是说是凡夫人，凡夫人是通过自己的这种勤作来做的。如果是一个圣者的话呢，他的事业是人缘而成的，不需要勤作的。所以说呢，我们这个尤其是今天呢，就是要特别的回向我们如菩萨行人的所有的这个法本呢，也全部圆满。同时呢，我们这里的这个光盘的话呢，也有很多道友啊，确确实实在中间就是发了非常大的这个心，希望你们呢也是这个回向他们，就是应该这个善根呢，大家这个共同这个享用。好，今天呢，我的这个简单的开始呢，就是讲到这个这里。接下来过后呢，前一段时间也是在网络上给大家已经这个承诺了，鸠摩朋仁波切的这个言功啊，就是这个言功呢，就是很多地方都是可能在念诵，就是所以我在今天呢，用赞文上给大家念一个传承。还有呢，就是这个开仙戒。做到啊，就是这个也不是很长，但是稍微可能长一点，就是这个呢，我这个开仙戒陀道的这个藏文的传承呢，我今天呢就是也给这里给大家就是念一遍。那么接下来呢，希望大家还是这个听着的，然后我通过这个网络上呢就给大家就是传输这两个法的传承。我们今天这里下雪了，你们知道吗？你们那里可能是很多地方是不太相信。今天早上我的院子里面有好大的雪哦，我早上起来一看吓一跳，就是那么在一般来讲是现在六月份，我们这个藏历的六月份吧，就是汉历是现在是公历是八月份呐、啊，在这个时候的是下大雪，应该说是比较罕见的，所以我们都现在冷得不得了，就你们那里可能是热得不得了。听到没有？感觉怎么样？你们哪里？好，下面我念传承啊！不要说话，不要说话。嘿嘿嘿嘿嘿，开玩笑，我是故意的，看不到你们。因着染着你等着恰当降温的时节，每当到生产完工，差不多当三百，我把三百日跟当，至少值班完满着。冬谷虽然也到热，值班里给放松了。那做事情跟的，那做事情用做钱，用三句那做么着吧？我把那做工的，
我们这边就拿走不，都跟中国谈起了，反正就是说农民把人都跟我们做点东，一来真都多点呢，农村都跟这讲，全就是咱当地这，除了俺江南，哪儿的俺们，哪儿的俺们，像这哪儿个，花了农民中国呢，我们全部都一村几儿几儿才让俺们上上点，先管都这大点儿几儿，等我们牛毛些点儿几儿，大跟全全都我们别中国做我们村几儿几儿，大当村几儿他们就跟地面吃当拿了嗦，改天跟当这，几儿来讲，吃能大个多村。 你都那都拉走，就人都动物吃嘛哩些，这些都能分走走，伢们想吃什么？农村他们就跟穷人都要进步啊，也没得想吃，也没得生计，托不了就。他们就能跟走进的农村加班没白养，做白没挣，才没把让我们的那小辈儿。咱们都用纸墩把，也没纸的农村呢，他们娘辈当土的，也没纸个托不了。都可说农土土当，天生社保险土皮，秋天养起土皮是，甚至能拉盘多。 都能干到三百个，今天干点嘛哩吧？得到他们这里吧，多半没人中奖，就看什么大个白奖，找什么特奖着。嘛哩，特别是去年那边他们在北边的，我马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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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把这春节让的阴天，就那那那，总是工资叫让他们去马着，今个做那么几笔着，中午刚刚在那老家的，三五的晚上过奖了，今个那老头子就是把年终咱们出来，五个人同住家就是话，他们到那边天冷着了，他们把这就不怎么做吧。 这些地方当地的那个小，啊，这是严公的传承呐、啊。严公的话呢，这个功德很大。我们这个拉中科松集里面也是有，如果你们自己这个晚上做噩梦啊，或者说是自己觉得是有一些冤家在主啊，或者像东北那边的话，经常说是有一些户县呐、啊，各种这个说法。那么，如果自己觉得是有很多这些不平安的一些这个。 任何非人，就是对你，制造违缘的话，那就是念一些那个这样的这个严公的话，那自然而然会迁出一切违缘，就是这个功德非常大的。下面呢念呢，开先接托他的传承呢。 我也看不到，我前面只有一个电脑，你们那么多的人听着我，看不到一个人怎么办呢？<咳>你们晚上吃的怎么样？没有吃肉吧？<笑>好，下面不说话了啊，别说话，别说话，<咳>开始啊。 我中央东塔那么老师的学校就做，老满天老满天，当真你搞东个人这儿，你那多穷，有些老人，等着你把大理咱去了，东城当今的妈妈这边，多没吃足鸡肉，到这个了，工作工地了没得劲，当着东西不是新街了，你有些他们吃的没到老乡有，那这刚了三天就闭嘴。 说不是，你像他们前面别，同志们别，让过过年是不？没看到那边到这个了，工作跟地方没对接，是没动起来，真不是亲戚了。干了两天，那样出门在，你们这老没别，懒得嘞，可能你们那边就是了。让些人来，我们不是你那样，自尊之东没去到这个了，工作跟地方没对接，是给都懒得了，几不是亲戚了。做不是该为等我们忙的，但对不是那么有领结了，真的，早去碰碰他，都等我结，看从可上面有工作，等着没去，吃顿到这个了，工作跟地方没对接，是，我们从三百几二千几了。等到后什么想起压根的，为什么老妈二娘多坚强，也被老妈看中这，也等着看住个人，等到动起个头，什么三姐呢？ 意思你这他真特别做，家到松了，老婆们能把钱，那用得着，觉得娘让给等等，他个一些求穷做那么的，就这点什么家里的他们这个麻子没把得工打，打死了，等得让当妈说都接当，开就生成根基给不得，听得那总想着娘不玩了，一见就和。 叫声着我什么？南康那是南康干娃爷，老妈也他们看着做那么大，三姐就当婆婆跟他拉，到当住这几百家什么去？到当他一生气呢，也那三姐也罢了，也不是几百当年的，想怎么晓得？三姐多，当不是三姐，那何解得的？说家里这几，想怎么晓得？都能解罢的了，到家里看见这个，这是不是？那么想怎么晓得？三姐多。
Dumbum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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多少年过来呢？啊，当年小子，啊，当年小子，把点当当的，花当多少钱，花多少银，多少钱真真？你们应当知，龙溪街做多少钱，街中去，泰戈尔大当红了，有几个，多少钱？我都知道不了几个，都是长尾过年，都是北京个木板街，一家大，我们班子里啥都什么呀，忙的巴拉。 班子里啥都听了吧？队长指着没办法，石头好没办法，石头好没办法，俺那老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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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办法，石头好没办法
chasu Dikchub nishton chumi tsoktam cha shangshan tabram za da sor Ji sora tabi dorji senghui jan Rikiwe kyoki tam tsignyam chak tam cha tagba yano ji na wab jan Rangla tembe rangda semchin tam cha dorji senghui kakir sam Umbanzir sadu umbanzir sadu umbanzir sadu Umbanzir sadu Dagdang semchin tam cha ki tam tsignyam chak ganda Da nipshan jibr nyambu Tam tsignyam bra ta bra sho Gyan da yim nir da da dorji senghuan jib kir ni Ruwa chiknyam mali ba ती सालं को परशों दुनिया चांचुर न्यंबु वर तंजन नम तग परशों न बबला मिर नम जुर ने माओरा ना नम तगरा ने जिंगन सरा ने दुर्जे नम जुर मार सरवे शोचर चिं दावतां यर दो तां चकुं दीपे दुर्जे चांग कर सर संजम दुर्जे वम दुर्जे तोम नम नोर की चर तोम सर चर यम दां चर कलारां सर चर देख चिं गुर Sarjev lamam kan zhonja tamchina pshi tarki kongo shi abshinda sarar ngayog lani tenji ishi ba chartarwa pa gumbi ten lao tam hor gen genab shongchang pama kesar dongbo la yamzim chokho ngecho nye pamam chokne jisir kordum kan zho mambu kore kikir jisir dachro ji shenje labzhi shakso sur gara pama sar da hong cikdang sorun devib jubib kyan zhangvarab san la yang lao damban Or the needle to keep a chamber lord, not just your junk comes on chupum. Seronips of the ton chim chips of uncorded gets open last year. Drokum church of Dorjir Kurjane, Zarki Chukin Kordo Korda Sora, gets of Mali Chancho Tov, Sherer Mo Sora Tabana, Nevjordia, Wonga Popchanda, Desert Kazon to Gipterati, and Zavin on the Joviton Lash, Rinsom Kandro Mambun Kordiakor. Pamam jone jela sola soran de dala mam krishin jela ta sor ji mo ge don shi chak be sora ta cha gozir de ts jin ji chu ne gon krishin jela pra sam la la me ne sa yi gem chak sam le ka gozir kar man dan sam shon ne sa rang ge yo ne sa nyang ye da na rang ge chu ne ji ge ne rang ge chu rang ge ne sam tam be Shinji lover, Larium Laman Korche Gotaj, Sambi Lamne, Nyunga Tugler of Tama, Lami Tugan Ransel, Yermi, Semi Donigma, Churking on Jabba, Jupa Jetta, Wanji Ishito, Lamjim, Jonjan, Kujim, Wunjirvi, Shinlo Wonker, Mali, Tober, Jer, Umbazar, Umbazar, Gurba Master, Umbazar, Gurba, Umbazar, Gurba Master, Shiva Gandayanta, Lamadan, Jermichi, Horla Lonsune, Satan Lamji, and the Rabzone. Dorjin Changa Kombo near a Tovasho, she saw the Molum Dabra Shower, Mundunga Dunda, Mupum Jagra Gipi de Bagilam Pere Gayo Gayo Manga Lama Hajig Kashin Jeto Dada, Chanchen Yjin Chigger Yamala, Jush Nama Jishalana Jura, Hayo Shiji Hendrona, Shiji Hendrona, a Kangwoman Jura Gurpia the Tao, Tichu Yse, Yuan, Ran would Shibian Naju, Gedaja. 讲一下，然后到了9点钟的时候呢，我们可以下课，因为我也还有很多事情。你们呢，很多菩提讲堂的道友，这个下完课以后还要搭车，有些还要照班车，有些呢，还要租路回去。当然，你们来到这个菩提讲堂也是花一定的时间和精力，我也是来到这个菩提讲堂呢，也不容易。所以说呢，我们这个。
今天上课的时间呢，应该是一个小时为准。这样以后还有十几分钟，看大家应该就是以最快的速度呢，你们这个提问题，然后我也最快的速度给你回答。希望大家不要耽误时间，也不要前后有很多的这种詹叹词啊、贵意词啊，还有很多的这种祝贺词啊，就是直接问问题，看谁的这个口才最好，最好口才最好的人先站出来给我提问题，提出最尖锐的问题。老师你好。啊，可以。我是李宗正南西五家行，然后从那个书上看到一个规定的唐卡，就是碰到几张唐卡呢，就是它都略有差别，然后自己也观赏不是很清楚，不知道什么时候应该再怎么去观赏这个，才能如法的观赏这个唐卡。可以这样的，我们那个。到时候这个观想的这个图片呢，就方便的时候呢，准备给大家发。就暂时呢，我们按照这个大圆满前行引导文当中有一些这个皈依经的这个画面，就是应该通过这种方式来观想。每个讲堂里面出几个代表，能不能？喂，上师你好。你好。啊，我有一个问题，就是大圆满法的那个在你的那个讲堂里面，所有的那个大圆满前行引导随跟这个大圆满前行啊，是同样的吗？都是大圆满吗？是我们这个大圆满呢，就也有这个前行和正行，然后这个龙清心引导的话呢，就是大圆满当中的一部分，就是实际上呢。大圆满的所有的这个加行和真行的一些大的修法呢，就是应该完全是比较相通的。啊，大圆满有正行吗？大圆满有正行呢、啊。正行。又正行。啊，对。可是为什么显教里面讲说大密法里面大圆满没有讲到正行呢？哪一个显教里面说的？就是一些显教法师吧，他讲说大圆满藏传的大圆满呢只讲前行没有讲正行。那肯定不对的，应该多翻译一下大圆满的法才知道。请你单上师。哎，首先呢，我想请教上师两个问题，就是随行之中随提供乐意的，然后还有那个学就是那个上师教研，然后对上师三宝，特别是对广如意宝老和升起就是足够的信心，然后在这个基础上，这种法理充满的情况下，就是我又将那个上师还有那个广如意宝众生护主啊，他这个教研，然后我用诗歌的形式，然后那个唱出来，做成起立的。我想问上师，这样可以就是那个将永生众生流通，还有就是那个我将那个法王那个法照，有时做成一个就是相册，也下载下来，可不可以流通给永生的众生？是的。可以把这个相册和他的一个事业就是流通这样子，他结缘。那也可以吧。如果以结缘的方式啊，或者以清净的心思呢，法王的这个法宝也好。一些那个法相就是让给很多人能得到这个结缘，如果以这个目的的话呢，当然是很好的，如果以自己的这种这个发财啊，或者是以其他的目的是不太很好的，所以呢应该以清净的这个心呢就多弘扬这个法王如意宝孙子有相关的一些这个法宝和这个一些这个画面都是很好的。呵呵，那个就是因为每当我一直火的念，就是那一想起就是那上次王如岗就会泪流满面那种感觉，然后特别思念就是宝，然后现在心想就是那个特别是看上次现在要那个传那个单本前行修的那行对特别华裔冲，然后也是发这种事业，就是客户一切的为缘将这种前行心圆满，然后在那个就是有限的时间内吧，让这个宝和上次有教研之后就是尽量去那个弘扬，让更多的众生去弘扬，比方说法义，也请那个上师
将士帮田螺瑞元将那个佛陀众生大乘佛法结成善缘。好的好的，那个我们希望呢，就是在座的人呢、啊，因为大家都是对这个法王如意宝和在每一个上师都有不同的一些因缘，不管怎么样，就是哪一个上师都是应该是这个开示我们这个解脱道的人，对每一个上师呢就是观清净心。但是我的建议呢，就是尽量的大家都要祈祷这个法王如意宝，这是自身的感觉上的话呢，应该是非常的这种这个殊胜啊，就是因为呢。我们这个法王如意宝的这种这个加持和一些这个感应的话呢，对任何一个这种这个现在的一些可能人呢、啊、就是这些都是远远超过，所以我都非常这个强调呢，就是大家多祈祷一下，经常观想，这样以后呢，你的修行一定会是前途文远，具足顺缘。你好，善师。你好，善师。你好。太荣幸了。之前做那个。火势的时候，因为我那个念电脑的那个，我的电脑放的房间和那个我的那个放火势的一个地方比较远，不知道这样做的话是否合理？嗯，可以可以，应该可以。一般那个放火势的话呢，应该可以的。我们那个藏地呢，就是都有习惯，就是那个火势的这种焰呢，就是最好是不要有很强的这个火焰，然后呢。就是你的这个视频到那上面以后的话呢，自然而然就是慢慢就是烧完了，不要变成就是一团火焰，一团火焰的话呢，就是这个功都不是很大的，应该呢就是现在通过一些小的这个电炉啊，就是小的一些不管怎么样，就是任何一种这个烧热方法都可以，但是一般来讲是你自己的这种卧室啊，就这些稍微远一点都可以的，厨房里面也可以。还有两分钟哦，看谁领导。我们上师您好。你好。那个普贤缘会法会那个传承我没有接着过，然后我复印法本在家里念诵可不可以？什么法会啊？普贤缘公法。可以可以可以，应该可以。普贤缘公是这个先宗的，没有那个接过传承也可以看。哦。那个自己复印法本可以的是吧？对。哦，那好，谢谢上师。好，那好吧，就是我们那个，就今天呢，就已经这个讲到这里了，时间也到了。然后我刚才也说了，我们这如菩萨行呢已经圆满了，希望呢，我们在座的那么多的这个佛友啊，就是大家都是通过这个。自他的这种鼓励啊，就是现在我们完成了非常大的一件这个重大的这个事情，就是如菩萨行论的这个讲解，对我来讲是已经圆满了，对你们来讲呢还有一部分，但是这个肯定会这个完成的，我相信你们会圆满的。这样的话，凡是在这个过程当中任何一个这个四众弟子啊，对我们这个界上的这种善愿啊，就是各方面的这些因缘的话呢，大家都是应该这个睡息啊，就睡息，一定要就是这个回向菩提，就接下来过后呢我们就是念这个这个简单的这个回向文呐、就是所能们的一谈起随把你同呢你别沾呢怕起这个南起然龙之把一直不错嘞诸瓦诸瓦雄真巴乌呼美巴公司迦拉提基特基特真的拉美上真求的神基特基特萨瓦基尼能起吧努修德瓦坚基坚坎斯坚处基基中的基尼迦拉真迦拉提基修巴根用斯祖布拉德空间千灯普玛道德德不相德瓦坚德基特基瓦当真把我后面接龙腾的做梦想他的心不认识三界我后面老苏然的大哥拉美上去三界呢给三他的对称的想说的就是我难着不认识你罗尔接啊跟德阳的拉玛当这里面去接花了龙学呢撒旦拉美接用的拉祖呢大哥跟杜金千个公婆米勒托修等等等的自如贪吃的喇嘛勒布拉耶吉子总老僧用的讲座对喇嘛
但中东前半门人这不得修好，愿一切吉祥，晚安，嘿嘿谢谢，再见。Sonam dayi tamse thobari atanayi de jama basi Jirga maje ramo chupai Jubun zonen dhola dhola jo Umeh bandre gare banna azagar da Om Mahan Bandhangara Banna Asadar Dham